过年时，大家拢会烧酒去看人放烟火。伫咧乌麻麻的天顶，闪闪烁烁，有影真水。毋过，遮尔水的烟火是挡无偌久的，5分钟、10分钟，一下仔就消失去啊。这就可比咱人生中总是会有一寡真美好的日子，亲像是囡仔时迄款无烦无恼的时阵，也是伫咧学校甲好朋友斗阵读册、佚佗，拢真使人笑脸。烟火好看无偌久，即句俗语就是要提醒咱，真侪代志就敢若烟火，虽然真美好，煞无久长。所以，就爱珍惜眼前的一切，好好过日子才是道理。